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李逸琴，今天分享一道家常菜，清炒西葫芦。起锅烧水，木耳泡水后，再焯水一分钟，西葫芦切成片，焯水20秒，捞出控水。起锅烧油，放入咸盐，倒入葱丝、姜片，下至干黄捞出，放入青红椒，倒入西葫芦，倒入生抽、蚝油，放入花椒粉、蒜粉、鸡粉、白糖，加水，放入木耳，放入黄豆酱和老抽，淀粉勾芡，最后加几滴美极鲜味汁即可。如果这个影片对您有帮助，请关注、订阅、转发、分享本视频。感谢收看李逸琴的秀，咱们下集再见。